潮流时尚是时下年轻人展现自我风格的流行穿搭，把原住民的元素放进服装里，最大的原因就是外面卖的服装就把十四族的人物都放上去，然后但是没有说明这个故事是什么。从我们一开始花莲少爷成立的时候是猫头鹰，然后慢慢的黑熊、大冠鸠，我们做蛮多动物，那其实每个动物都跟原住民有相关，可以一直去联想原民故事。